日即摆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5年12月11号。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46篇第5节到第10节，路得记第1章第6节到18节，彼得后书第3章第1节到第10节。咱今仔日要三个分享的主题是主的眼光。天然诗班有一首诗歌，伊的曲名叫做《眼光》。伊的歌词安尼写啦不管天有偌乌偌暗，星嘛是伫暗暝在闪烁；不管暝有偌长，透早嘛已经伫迄边的黄茫。不管山有偌悬，信心的竿会当甲伊踏伫骹下。不管路有偌长，心中的痛会当行到云的顶面。什么人会当跨过艰难？什么人会当超越忧伤？什么人会当看见头前有梦通好追求？上帝的心看见希望，你的心爱有眼光。你的心就爱有眼光。这中间提出一个问题啦到底爱有什么人的眼光，才会当看见迄边头有黄茫，嘛会当因为信心来将这个山踏伫咱的骹下？什么人的眼光会当互咱行到云的顶面？是咱的眼光吗？如果是安尼，咱可能会甲彼得同款看到的是迄个风甲影。当危难的中间，咱会袂记这定睛来看主，失去对迄个上帝来的眼光，所以咱会惊吓，咱会惊到毋知要安怎，因为咱将咱的眼目看毋到所在。路得记第1章第6节到18节记载着迄个主角外邦的女子路得的故事。当因的全家落难，厝内内底3个查甫人拢失去性命了后，伊的大家拿俄米叫2个新妇会当自由倒转去故乡，搁再改嫁。但是路得却坚持选择留落来。伊决意要来军队拿俄米，就算是头前的路是绝望的，但是伊路得伊用无同款用上帝的眼光来看代志，面对苦难。这段的经文是安尼记载拿俄米要伫摩押的时，听见上主眷顾伊的子民，互因有好收成，就甲伊的新妇离开摩押地，倒转去伯利恒。伊对伊住的所在出发，要倒去到犹太地。2个新妇缀伊去。伫路中，拿俄米对2个新妇讲：“恁转去家己的外家，愿上主施恩互恁。亲像恁有好款待死去的人，甲我同款。愿上主祝福恁，互恁2个人找到新的对象，有好的归宿。”伊就甲因斟，互因3时，因大声吼，对伊讲：“阮一定要甲你转去你的人遐。”拿俄米讲：“查某囝，着转去，是安怎要缀我？我减会阁生囝，互恁做翁。查某囝着转去啦，我已经老，我袂当阁嫁翁。我若也有黄茫，今暝有丈夫，阁生囝，恁减会当长等因大汉，无去嫁别人。查某囝转去啦，我比恁较歹命，因为上主伸手攻击我。”因阁大声吼。俄尼巴就甲伊的大家斟，甲伊3时。毋过路得放袂离大家。拿俄米就讲：“你看，你的阿嫂已经转去伊的亲族甲伊的神明遐，你嘛通
对伊转去。路德因讲：毋通逼我放杀你，离开你倒去。你去倒位，我嘛要去；你住倒位，我嘛要住遐。你的亲族就是我的亲族，你的上帝就是我的上帝。你死伫倒位，我嘛要死伫倒位。总伫遐，只有死会互你甲我分开。若无，愿上帝加倍责罚我。若未看路德坚决要对伊，就无搁再讲什么。这其中上重要一项事，就是路德对拿俄米所讲：“你的上帝就是我的上帝。”伊伫苦难的中间选择将眼目看上帝，毋是看孤难。这种信心使命是想要行伫甲这个想要行伫水面的彼得是完全无共款的吼。咱伫新约看到彼得写互初代教会的培训的中间，也劝勉基督徒爱有正确的眼光看上帝的应允，应当爱有纯洁的心智，就是讲咱讲应该讲是用上帝的圣洁的眼光、上帝的眼光来看上帝的应允。彼得后书第3章第1节到第10节，亲爱的朋友。我现在写互恁的第2张批，我写这2张批是要提醒恁来激起恁纯洁的心智。我爱恁会记得古早圣先知所讲的话，甲恁的使徒所传主救主互恁的命令。上要紧的，恁着知，伫将末的日子，有一寡趁私欲生活的人会出现。甲恁提笑讲，主应允要来临，他安怎？伊伫倒位？咱的祖先拢死去啊！毋过对创世以来一切拢共款，因故意无看这个事实，就是伫古早对天上帝的话受创造，就是对水嘛用水来形成。当时的世界是互水淹没来毁灭，毋过现在的天甲地拢共款对上帝的话来保留到审判甲不敬的人互毁灭的日。亲爱朋友，有一项代志，请恁毋通袂记住，就是对主来看，一日若亲像1000日，1000年亲像一日。有人想讲主延前，伊应答应要做的事，其实伊毋是延前，是伫容允恁。无爱有人灭亡，爱逐个人拢悔改。毋过主的日会亲像贼仔忽然来，伫迄一日，才会天会伫大的响声中消灭，天体互火烧扬，地甲地上一切被造拢消灭。诗篇146篇第5节到第10节，靠雅各的上帝帮助的人真有福气。上主因的上帝是因的愿望，伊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中万物。伊永远信实，伊为着受冤屈的人伸冤，伊赐食物互夭饿的人。上主偷放受关押的人，上主互盲人会看见，上主扶起受压制的人，上主疼惜义人，上主保护出外的人，扶持孤儿寡妇，伊互歹人路行袂通，上主会永远做王。锡安啊，你的上帝要做王，直到万代。哈利路亚，称赞上主。恳求主爱主天父上帝帮助阮，要搁再用家己的眼光来看代志，因为阮所看到的拢是苦难，拢是绝望。只有用主的眼光，阮才会当赢过风影，来瞒过关山，来爬上云的顶面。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